手机密码忘记了怎么解除呢？今天视频给大家来分享一下，像这种安卓手机都是可以在手机上来操作解除密码的。这个方法呢非常的简单。你看这台手机就是客户孩子经常设置密码，设置的次数多了，然后自己也忘记密码了。这个时候怎么办呢？我们来看，在解除密码之前，首先呢我们先把这个手机给它先关机，对，给它先关掉机。关了机以后呢，我们看这台手机在它的侧面是音量加键和音量减键，我们要找到音量减键，然后和这面的开机键，把这两个按键呢要给它同时按住，按住不要动，一直按住不要松手，直到屏幕上出现这个开机 logo 以后呢，还不要松手，一直按住。这个时间呢，有些手机就是10几秒钟，有些手机可能需要1分钟或者2分钟，每个手机它的具体情况不一样。我们总之就要一直按住，不要松手，直到它上面出现这个画面出来。然后呢，把这两个按键同时松手。我们可以看到手机上面有几个选项，第一个选项呢是安装升级文件，第二个是在线升级，第三个呢就是清除数据，下边第四个重启手机，第五个关机。这个时候我们要选择清除数据。到这儿呢，可以看到上面是清除数据，这个选项它会保留联系人信息以及照片。我们不选择这项，要选择下边这个格式化数据分区。把它点开以后，我们可以看到下边有请输入验证码5830，是吧？我们在下边输入5830，输入好以后，在这儿有提示它会清除所有数据，然后我们点格式化。在这个时间呢，也需要等待把下边这个进度条让它走完。这个时间段呢，也根据手机不一样，它的时间，它这个格式化时间也不一样，有的时间长，有的时间短。总之呢，我们就要等到它格式化完成。你看清理成功了是吧？然后呢，点击确定，点完之后呢，手机它会重启。这个过程中会有可能会等的时间更长但是呢，这个时候不要任何操作，就是耐心的等待就行了，等待它开机。开机以后呢，你会发现这就相当于跟买个新手机是一样的，需要给它重新的这样激活一下，选择简体中文，然后到这儿呢可以选择家里的 WiFi，如果不选择可以跳过也是可以的。到这边呢也可以选择下一步，就这样操作完之后，这个手机的密码就清除完了。这个方法呢非常的好用，大家呢可以收藏一下，以防备用。